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柏林。今天带你去一个中世纪童话小镇罗腾堡。想去罗腾堡没有跟团怎么办？没关系，自由行也没问题。行程路线全部拍给你看。罗腾堡真的随便拍随便美。如果你也正在计划罗腾堡一日游，这支影片一定要看到最后哦。早安，我们今天要去罗腾堡。我们现在人在慕尼黑的中央车站，搭乘德铁来出发去罗腾堡一日游。这几天呢，我们还蛮常来这间 Yomas， 它就有点像是里面卖了很多面包、热狗堡、一些沙拉的。小猪你来了。我们的早餐，我们这几天很常吃热狗堡，一个通常都3欧而已。现在就是要来走路去我们的月台。今天是在16号月台，要搭乘7点36分 R180。的车中间也是有在转车，所以在上面看不到罗腾堡的站名。这是我们今天要搭乘的德铁，跟我们之前去富士山有点像。开到某一站之后，它会拆成2段，可能真的还是要辨认清楚一下你的目的地。从这边开始才是 R180。德国这边搭过德铁的，大家都知道这边的误点率，还有就是可能突然换月台的几率是非常的高，才会今天比较早出门，就是早点赶快来确认一下我们的车到了没这样。德国这边的德铁。它是必须要自己开门的，你看到这个按钮，按下去门才会打开。我们买的票不是对号坐的，有桌子就很方便。我们坐好了，刚刚发现了一个机关，这看起来是垃圾桶，可以把东西丢进去的感觉。小猪今天买的票是叫做邦票，巴伐利亚城邦的1日券的感觉。罗腾堡这边也算是慕尼黑这边一个很著名的观光景点，决定要来靠自己去1日游。那为什么我们要靠自己不跟团呢？其实是因为今天是礼拜天，礼拜天是有很多团不成行的，因为可能这边的宗教信仰的关系，所以就是他必须要做礼拜，所以就是你可能也会遇到很多店家他不会开门的。反正我们就是可能安排好今天就是去罗腾堡。等一下就是要在这边转车 Steinach 到5号月台转车，转车时间它只有间隔4分钟而已，所以可以看到大家都在小跑步，应该就是这一台啦。它有写罗腾堡10点36就发车，要准时。德国这边换月台真的是蛮刺激的一件事情，对，大家都小跑步，因为重点是你不知道那个月台在哪里，或者火车长什么样子，所以这种未知的恐惧是蛮可怕的。影片跟你们分享，你们可能就会比较有一些概念。搭上这班列车之后，大概就是15分钟的车程，就可以到罗腾堡了。我们抵达罗腾堡这一站啦，小小一个很可爱的感觉，准备来出发我们的罗腾堡1日游。今天天气非常的好，刚好有出太阳，这种天气超级舒服。刚刚在网络上面稍微搜寻一下罗腾堡这边的故事，发现有一个很有趣的，16世纪吧，当时的神圣罗马帝国有一位天主教的将军，把罗腾堡这边攻下来之后，他已经准备要屠杀整个罗腾堡里面的市民们，但是这时候他发现到有一个很大的酒杯，听说这个酒杯是当时市长拥有的，然后这个天主教将军呢，他就说谁可以把这个杯子里面的葡萄酒全部喝完，就饶了城堡里面所有的人。当时的市长听到这句话之后，二话不说，直接把整个酒杯里面的酒全部下掉。最后，这位天主教将军也信守他的承诺，把所有人全部放了。这个故事就是流传到现在，市长喝酒救所有人的一个故事，超屌。我们等一下就是要走进去里面参观。这个小镇也太美了吧！而且今天天空真的超蓝的，这颜色不知道怎么调出来的。这个地方的道路都是这种，它是砖吗？还是石块？真的不太适合拖行李来这个地方，所以你们要来的话，就尽量轻装，安排这种1日游就好了。小猪其实礼拜天来也是蛮不错的。对啊，我没有那种1日旅行团人很多那种感觉。我们就是要靠自己啦，就是比较对，辛苦，稍微做一下功课就可以来的地方。第一个点来到就是前面这个有时钟的塔楼，这个地方也是蛮多人会在这边拍照，各种发现可以拍照的地方。摄影师小猪虽然现在没有飘起来，发现了我们的国旗，应该可以理解说，就是为什么礼拜天这边人很少，因为真的没有什么商店是有开门的。欧洲人都很注重休息的感觉。这间店它就写 bakery， 德国到处都可以看到德国节，我自己是还蛮喜欢，虽然有点硬。这个小镇现在随便走
随便都是风景。天气好来欧洲真的都很赞。前面那只狗超大只的。出发前已经看了很多 YT 上面的影片，当时就觉得这个地方很漂亮，但是身历其境的时候，你会觉得说哇，怎么会这么美？有机会可以规划来一趟，虽然要来到这个地方没有说很容易，我们刚才坐了3个多小时的车，以上。对，至少要3小时的车，还要转车，然后才能够来到这里。但是我觉得真的都是值得的。我现在跟着小猪来去圣诞博物馆。对。我先听起来有点酷，就要花钱的地方。现在又继续走这个石头路，有一点点小小的斜坡要爬。看到斜坡我就想 cue 你，小猪偷伞。前面这就是圣诞博物馆啊。哇，是不是整点了？打钟了？你说市长下酒的表演？市长下酒的表演。误打误撞来到现在这个地方是市政厅广场，前面那个钟楼，它整点的时候才会有个表演，市长喝酒救所有罗腾堡居民的故事。这个表演很一般，但其实它背后的故事是还蛮有重大的意义的。旁边的建筑也是都很漂亮，超美，真的天气好，真的很棒。参观完了，我们在里面大概晃了半小时，基本上里面有很多关于圣诞相关的东西，还有故事，那也有一些小东西可以买，蛮可爱的。我是觉得这5欧花的也蛮值得，因为可以进去吹个暖气，大家觉得冷的话可以进去走一走。现在时间是下午1点，肚子饿了，决定先来吃东西，跟着小猪来去吃饭。好可惜，这间没有预约，没办法进去吃。再往前走点路就可以看到这间，看起来也是可以吃披萨的。Google 评论应该也是妥当，没什么问题。门口有一些菜单，有 pasta 跟披萨。OK， 很不幸的，现在又没有位置，所以我们改变一下计划。我们决定先来去走罗腾堡的围墙，那也是一个来这边一定要看的景点之一。先走完我的行程，再来好好吃一顿饭，然后我们就准备要回程了。这个真的是古时候的堡垒哦，只是这个楼梯有点窄而已，还是要稍微慢慢的走一下。所以呢，我们等一下就走来这个城墙，基本上它可以环整个罗腾堡里面1圈。这个洞应该就是以前如果有人要攻城的话，防守的那一方可以直接从这边拿弓箭往下射。从这边往小镇里面看也是蛮漂亮的哦。如果下面这排汽车都不在的话，应该就很赞了。顺着城墙上面这边的道路来走一下，其实它可以保存了这么久，真的很不容易。如果真的对一些古时候的东西有兴趣的话，大家来欧洲真的是来对了。那间屋子感觉里面有在烧炉火还是什么的，它的烟囱在冒烟。大家来走这边还是要小心，毕竟这也是有点历史、有点年纪了。而且它这个栏杆呢，其实只到我的胯骨这边而已，一不小心可能就会发生一些意外。在城墙上面，你们可以更能够感受到早期建筑的美丽，有那种童话故事里面小镇的感觉。顺这条路走，不知道走多久。下一个塔我就要下去。对，等一下找到出口，我们就往下走。我们找到地方可以下城墙了。我们在爬的时候没有感觉它很陡，但是就是在从上面往下走的时候，就会觉得这个楼梯真的陡。我们这种腿短的爬城墙有点不吃香，就待在房间里面就好。对，我们就乖乖待在房子里面就好。我们没有保卫城墙的命。本来想吃这一间，但是它一直没有位置。到旁边这一间，其实它的餐点也都非常优秀。重点是厕所很优秀。小猪认证，厕所优秀的餐厅，超帅的杜宾狗。来德国第一次看到杜宾狗，好漂亮。
腾堡这边就是建议有规划的话可以自驾，罗腾堡跟纽伦堡一起玩。不会在国外自驾的话，你们就可以考虑跟我们一样，就是搭乘火车的方式。我觉得就是要有取舍啦，有的时候还是会留点遗憾，这样你才有下次再来的机会。但罗腾堡是我心里面很想来的地方，所以我就决定再怎么远都要来远的又命王国。我觉得你排得很棒，这个地方我也很喜欢。小猪推荐行程，赞赞。我们刚才赶了一台巴士，来到一站叫做 Dumbo 的车站。如果我们从原本车站要回去的话，要等到5点多。小猪灵机一动，找一台巴士搭乘到我们现在 Dumbo 这一站。我们要从这边搭到纽伦堡。我们现在的行程突然就变成这样了，这是自由行好玩的地方，真的蛮有趣的。这个不在计划之中，没有想象这次会经过纽伦堡，虽然只是转乘而已，能够到那边一下也不错。这一班是 R190纽伦堡。我们现在在纽伦堡车站，那我们等一下要坐那个 R11 6.08分的回到慕尼黑。邦票你只能坐慢速车，所以你到慕尼黑的时候可能快8点了，还有一点时间，所以就先在车站那边闲逛。虽然这次没有机会来纽伦堡观光，不过在等车的时候，我们走出来看一下这个车站，超漂亮的。这一整栋感觉是非常历史悠久，到此一游。OK， 我们要回去慕尼黑的车来了，就是这班 R11回到慕尼黑。这一趟小猪几乎都是用 DB 这个 app 输入你的起站跟终点站，它就会跑出相对应的一个时刻表。那因为我们买的是邦票，一开始要点进去那个 option， 就是转乘的心态，基本上你要把 high speed trains 全部都 block 掉，所以这边的基本上都是你可以用。邦票你只能搭慢速车，就是你必须把那个快速的给关掉。这一趟预计是1个小时47分，晚上7点55会到，写的还算蛮清楚的。就站名嘛，然后这个是车次、车号，每一台车其实都有它自己的号码。这边是这班车的满载程度。右边这个蓝色 PL12就是第12号月台意思。从纽伦堡这一站的第12号月台上车，坐7站，我们会在7点55的时候到慕尼黑中央车站，抵达的月台是 PL25，跟大家分享一下。现在时间晚上8点，我们终于回到慕尼黑中央车站了。我们如果从早上7点出门算起来，现在已经出门玩超过13个小时了。罗腾堡半日游大概有一半的时间都在通勤转车，就是我们自己的亲身经历啦，分享给大家。今天就先这样喽，大家晚安，拜拜。拜拜。OK， 这集影片就在这边告一个段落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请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谢谢大家。